来，各位，今天还有最后的一个测试，好不好？这个的话，应该也有可能是有一些买的一个侧重点，但首先我们要先变成一个形态。变成我们利用希望汇聚起来而形成的一个 Boosto Mark II 形态，虽然说很强大，但是它有时间上的限制嘛。我们就可以来试试看这个 PDX 版本的一个 Laser Boosto 音效大概长这样，好不好？我个人很好奇啊。音效很大声，你知道吗？跟之前感觉声差很多。我要先说一下，我自己觉得，这是我个人感官。第一个点就是，好像连这个都免嘞，因为以往他们在变身时，我们难得转过去时，这个有时候莫名其妙就收回去嘛，可能解除变身时，这个收回去，他再次变身时，他可能就要再次展开这个嘛。可是这边的话有个特别点是，他们这一次的这个雷射枪啊，直接将我们的 Boosto Mark II 那边的音效也直接补齐，好不好？基本上你不用转这边，它就会多包一个 Boosto Mark II。你要转也不是不行啊，但是就会变成会有2个 Boosto Mark II 的一个音效在，会非常非常奇怪。所以呢，基本上 PDX 在游玩时，你只需要按压这边就好啊，这边的话通通都不用动啊，可以维持原状，也算是给一个方便啊，还行啊，还行啊。但是感觉这个就是少了转这个玩法上的感觉有点怪怪的，一点点。可是这个我觉得不妨碍啦，至少他这边把音效补得非常非常之齐。然后第二点就是说，我们之前玩一般的 DX 版本时，其实它有2个律调啊，我自己觉得就是会有2段音轨，然后呢斗在一起这样子。他们这次在这个版本上啊，我后来详细去听的就是他们初次变身第2段的旋律的部分比较凸显的在原作中啊，所以呢他们这边话做一些修改，就是前面是1段，然后呢中间换成2段上场盖过1段的一个声音啊，所以呢这个话其实说实在，如果假如你们听起来很怪，你们可以再多听几次剧中版本，其实它是这个音效，好不好？还不错，确实听起来跟 DX 版本的音效是真的差非常非常之多啊。这个的话更加还原，也无愧对于本身 PDX 该有的一个特性啊。然后呢，我们这边再玩一次给大家看，还有就是我刚才说会有2次 Mark II 的一个问题。OK， 我们先解除，然后呢，我们让 Mark II 把这个收回来，变这样状态。有没有？这边前面起子一样，差不多了。OK， 我本来以为会有一个 henshin， 结果它是没有的。然后呢？你会发现它的火焰整整变成2声，就是这边有火焰，这边有火焰，变得超级诡异，好不好？因此呢，你们在游玩时期，它应该是预设成就是你直接转过来，然后变成直接展开这样，就是让你不用再额外收回去了，只要全靠这边的音效就可以了。应该也可以算是他们的一个用心。我觉得这个不是失误，只是单纯他想要让这个的游玩性质变得更加的方便啊。我个人觉得，所以呢，这样子的话就变成我们的一个 Laser Boosto 形态。没想到隔这么久可以再次把它重新加，真的很爽，好不好？再来就是说呢，它这边的话也是有收入一个必杀技的音效在啊。这边亮光真超级帅，你知道吗？finish 不见的，或许可能是真的太小声，我没有听到，可能是为了还原剧中啊。我自己觉得，等下我去找一下他必杀技的剧中啊，我们就稍微比对一下给大家看一下。只是这边话少一个 finish， 不知道只听的就是有一点点怪怪的，一点，但后面那个新的那狐狸的叫声啊，可以仿佛看到狐狸非常锐利的眼睛在盯着它猎物的感觉啊！哇，不错，不愧是超还原剧中的一个必杀技啊，算是收录非常完整，非常的豪华。
再来还有就是说呢，レーザーレイズライザーには理想の自分をデザインする力がある。だから君を少しだけ俺色に染めさせてもらったよ。这段话就是收录我们的Jin将这个交付给男主，支援他的一个剧情啊。さあ、ここからがハイライトだ。有没有Jin？现在是高光时刻啊！哇，好赞哦！因为由于本身他变成我们的雷莎不熟，他一个能力是继承我们的 Jin 的能力啊，所以他可以操控我们的重力啊。这个操控重力的声音1、2搭载真是超级爽，好不好？很赞很赞。所以呢，这个算是他插入之后追加这些额外玩法。没有男主的声音，让我有一点点小小意外，一点点。我以为男主的声音会再追加一些。然后呢，再来就是说，他这个也可以拔除。我们男主也有使用过这个状态进行战斗，毕竟这也是他的武装之一。然后这个时候呢，他有收入他的必杀技。这边也可以放 V 啊，真的超爽，好不好？而且这边的话是直接讲 Laser Victory 啊，算是补齐跟男主的必杀吧。因为毕竟男主有时候他除了使用这个状态下，他还会把这个拆下来当成枪劲使用啊。赞，真的是完全补齐啊！再说他这边还有设计很贴心的点，就是你先把这个拔掉，这边压着。它可以还原出，就是男主角可能用完这把枪，他临时要把这切回去使用 T 技的时候呢，压着这个键插回去，就可以让他不触发任何变身，再变回原本的一个状态。我个人觉得新增这个真是超级爽，好不好？真的是把过往 DX 有一些那种共通的问题全部通都解决，就是为了让它更还原剧状。所以呢，总观讲我对这个超满意，好不好？我们完全可以在快速切回必杀，超完美啊，很赞。如果假设你是为了我们的 Booster Mark II 或是为了男主角买的话，我个人觉得也超级有价值，好不好？它真的是修正了非常多问题跟玩法，虽然还是有些小小毛病在，但是不妨碍啊，算是为了更方便游玩性质而设计的东西啊，超爽。好，各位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雷射枪的一个全部开箱吧。虽然分了3集，真是有点多，但没办法，我尽量缩短每次里面时长，不然这样真的没有人看得完，老师。因为这样一次拍起来大概快要30分钟左右啊。总归来讲，我对于这个来讲，这个价位来讲的道具啊，能玩到这么多游玩内容，超级满意，好不好？重点是呢，我本来想这种东西感觉 PDX 版的时候可能会再贵500-600块之类的，就完全没有，超佛，还包含了一大堆，还有特点啊。如果假设你个人有预算的话，又很喜欢 Geats 的话，又不想买 Gacha 头的话，这个东西绝对是你的手脚吧，算是可以帮你做个补齐啊。你可以买一把普通的 DX， 一把 PDX， 基本上都有各种不同的游玩内容啊，看你喜欢哪种性质啊。但是总归来讲，我对于这个东西非常的满意，好不好？好，所以呢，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 Kamen Rider Geats Laser Booster 的一个形态补完的一个开箱。如果喜欢请帮我在评论下见，拜拜。